我知道他背叛了我，但我就是放不下他。4000块给你打过去了，你在学校安心备考，等你上岸我们好好庆祝。知道了。你妈又给你打生活费了？是啊，她知道我考研辛苦。哎，对了，你上次看中的那条裙子想不想要？嗯，那我们一会儿去买。总想着对她好点，再好点，她是不是就能回心转意？哇，真干净啊。是吧，你不是说宿舍环境差，我收拾了这个地方收拾了整整3天呢。辛苦你了，爸爸，等我考完试我一定给你最好的生活。嗯，可惜这么做换来的只有变本加厉。你想点什么？所有人都替我感到不值。我不爱喝这些，喝水就行。两杯拿铁。哎，我请。你说你整天省吃俭用攒那点钱，合着都成了那混蛋把妹的资本了，你何必呢？可我总觉得爱情没有一帆风顺，守得云开才能见明月。你呀真是疯了。在现实会给失去底线的我沉重一击。我去下洗手间。他开始冷暴力，试图用逼我说分手来毫不担责的快速结束这段感情。最后分手吧，我妥协了。这可是你说的。但最后能不能让向往送送你，如此也算是给过去的自己一个交代。哎，你把这张卡带上吧。是我辜负了你，我不能再要你的钱了。你真的很好，是我配不上你。哎，不是哥们儿，你听我说，这张信用卡用的是你的名，我把之前给你花的钱都从这里面套了出来，我还买了不少东西，欠了不少钱。咱俩既然分手了，我就没有义务再帮你还钱了，剩下来都靠你自己了。记得按时还款，要不然影响你征信啊。走吧，师傅。哎，不是，我，喂，我，你这个女人，你问我，你坑我。成不了梁的树，就拔了它。